周一一早，纽约市下起了大雨，影响到行人出行和交通。气象部门预计，这场大雨将持续到中午，下午还会有阵雨。纽约州和新泽西州分别都发出了洪水警告。早上，纽约和新泽西民众收到手机警报，截至上午11点，小心洪水，出行时避免到低洼地区。11点钟，警报再次响起，洪水预警延长到下午2点15分。在纽约街头，上班的人群撑伞走在雨中，在地铁站和公交车站，人们排队等候。气象部门预告，大雨将持续到晚间。新唐记者柯婷婷纽约报道。